我也不说真的，我只能按时间来，就十分钟，多来不演。多演完了又不痛苦。父老天都喜欢大金花，但是看了我的表演，让你来就不来。不要相信自己眼睛。我这两个红色一个黑色，看好了看仔细了，三张牌，一张两张三张牌，检查背面，一张两张三张，没毛病是不是？看好了，两个红色一个黑色盖起来，黑色红色，你们说这是什么牌？方块三。如果人民方块三，压十块敢吗？敢。给你1000。所以说不要相信自己眼睛。你快不如我快，黑色拿走，现在我两个红色盖起来。你们看到我拿走黑色了吗？有两个了。但是你们上当了，拿走了红色，这不方块三吗？不要打牌，你别动，我等等，我给你揭秘啊！现在两个红色，一个黑色，看好，这什么牌？黑色。如果压钱的话，又输了。我一共4张牌，我换走了，把红色拿走的话，它会变成什么情况？你看，它会变3个黑色。不要打牌，看看所有的牌，就这4张牌。好了，演出结束，谢谢大家。